小朋友你们好，你们看我身后的牌匾上写着灵光殿，这个光字就是我们今天要学的字哦。哎，你知道光字最初的样子吗？一起来看看吧。哇，有光了，这束光把周围全都照亮了。人上面有火，古人用它来表示光。光字的字形经过甲骨文、金文、小篆、隶书、楷书等变化之后，才变成了现在的光字哦。古代人用光字表示光明、光亮，后来光也表示荣耀。我们常说，我要为国争光。光字可以组词，灯光、日光。嘿，你看，这是我们认识的光字哦。诶，小朋友，这里也有光字哎。光字可以组成词语灯光、日光。你学会光字了吗？快来试试吧。